成毅和杨子真的是双向奔赴的有情无义的。成毅在面对杨子时从来都是宠溺的，无论是在杨子吊威亚时信心的呵护，还是在别人都说杨子体重时脱口而出的安慰，给足了杨子满满的安全感。而杨子曾说过让那些说抱不动他的男明星多去健健身，也不知道是不是琪琪偷偷看到过姊妹的采访，在私下一直都在疯狂锻炼自己的八块腹肌，因此在抱姊妹时也是轻轻松松，男友力满满。两个人的双向奔赴可不仅是体现在这些方面，杨子在面对成毅时也是一改在其他剧组的聒噪，自己都称自己在成毅面前是杨文静，而成毅也只有在面对杨子才会变得与众不同。不知道是什么魔力让这两个人在相遇时能产生这么神奇的改变呢？一次两个人地牙拍戏时，杨子正在一脸开心的和导演开玩笑，当中杨子讲戏需要成毅的肩膀，成毅下意识的立马肩膀就靠了过去，对姊妹可真的不要太宠溺。那么看到这里，你希望成毅杨子在一起吗？欢迎评论。